接下来的冒险可能会越来越危险，我们先做好准备吧。可以先去蒙德的铁匠铺那里看看。看什么看？没事儿的都离远点。向着星辰与深渊。铁匠铺就在那边。什么事？都在那边，自己挑吧。想要更趁手的，我也能定做。原来还能定做。当然，贩卖、定做、精炼都是铁匠铺的生意，只要你有矿石就行，哪里都有。哎，这样吧，看你迷迷糊糊的，我把附近铁块比较多的地方告诉你。如果你能把铁块带回来，我就帮你锻造。用不着，那我继续忙了。感觉他有点不耐烦，打扰到他了吗？哈，喂，打铁的诀窍，只有害啊，干嘛？哦，对，好像有，还行吧。看这成色，不是。以后找到了矿石，都可以来找我。当然，最好是在我不打铁要全神贯注。我不喜欢和客人闲聊。手艺好，生意就好。做其他的都是投机取巧。没事的话，我就继续忙了。真的是一位很认真的大叔。虽然脾气不太好，但交给他来锻造也。
就是这里了，被废弃的四风守护庙宇之一。这些庙宇已经荒废好多年了，蒙德的民众也根本不会来，搞不好里面会有野兽筑巢，或者丘人建立营地呢。毕竟连风魔龙自己都放弃了自己的庙宇。是的，虽然我也很不愿意接受，但风魔龙曾经也是四风守护之一。哎，先不提这些了，你感受到了吗？这里面的风有些不对劲，进去看看吧。要小心，龙的力量正在影响这里。用那个操作台就可以打开大门，能看见庙宇的最深处。糟了，是号角的声音，肯定是刚才的。战斗惊动了他们。不过，我为了这种情况准备了秘密武器——爆弹玩偶兔兔伯爵。嘿，哼！呀，风刃！那是炸药桶吗？用箭射一下就能引爆了吧？嘿，喂！嘿！哈！喂！喂！呀！嘿！好高啊！看来上面还有东西呢。但是我们要怎么过去呢？这是火元素方碑吧？如果有强大的火元素轰击的话，说不定能触发什么呢？龙的气息，那就是力量凝聚的节点吧。真累人。不过这样就能为秦团长分担些辛劳了。以前我们的防御力量起码还能守住城里的安全。简单来说，主要是因为有秦在。但现在，风魔龙已经直接袭击了蒙德内部，
风向变了，我们的策略也会做出相应的变化。这是丽莎喜欢说的话。啊，对了，之前我们聊到的四风守护话题，如果想知道过往的历史，也可以去问丽莎。先说明，不是因为我历史学的不好，图书管理员的知识储备，总之就是会比侦察骑士更完备一点吧。砍枪！嘿！耶！兔兔伯爵出击！嘿嘿，箭如雨下！这个世界也在回应我吗？是这种好像凝固的风一样的东西。我们去风起地的那座7天神像一趟吧，去把它供奉给神。总之先跟我来，详细的事我一会儿再告诉你。是7天神像，来看看你的供奉能不能得到神的回应吧。喂！
你来了。喏，靠近点。闻到了吗？这个神庙里发生了一些事，史莱姆、丘丘人，还有，里面肯定很热闹吧？热闹归热闹，却并不危险。真遗憾呐，北风之狼的庙宇，如今竟被这样打扰。我们走吧，少年。虽然四风守护已经不再有人祭祀，但古老的风，现在要去帮四风守护清理一下环境了。那么，就让我来展示一下骑士团的战法。如果我猜的没错，庙宇的尽头就在那里。那理由呢？经验，常年做善后工作积累下来的经验。旅行者，你好像没有神之眼，对吧？那你究竟是怎么运用元素力量的？是很神秘的现象呢。这个如何？总算是过来了。前面没有路了，靠风场上去吧。听我号令！冻结吧！说起来，你们知道吗？风魔龙也是曾经的四风守护之一。我不太清楚详细情况，有兴趣就让代理团长为你们讲讲故事吧。风魔龙就是靠它吸收力量的吗？很有可能，赶紧动手吧！哇，真是精彩！原来阁下是一位训练有素的战士。刚才在庙宇里一路上的那些战斗，实在令人大开眼，连骑士般的谦虚品德也已经具备了啊！阁下拯救蒙德的英姿，未来一定会传遍整座自由之城。今后有空的话，还请到骑士团总部来聊聊天吧。或者我也知道一家不错的酒馆哦。
总算是有点收获，对吧？从风魔龙手里成功抢下一座遗迹了呢。那么接下来是我的善后工作时间，你们可以先去忙别的事。那我们就先走了。我就在想，以丘丘人的智能，怎么会想到有预谋的伏击？原来背后是你们在捣鬼。骑士团做事的效率可真够低的。无妨，既然你也被卷了进来，那事情就变得更有趣了。呀，小可爱，这么危险的事你也来帮忙，真令人感动。这段时间里有什么不明白的，都可……这个问题问得不错。基本上就是体力活和脑力活之外的事吧。那究竟还是哪一种事啊？我也稍微认真一下吧。果然，这座庙宇的深处有非常强的元素反应呢。小派萌，你能飘过去吗？就靠这股风上去吧。交给姐姐我吧。风刃，嘿，嘿，原来如此，是雷元素方碑啊！我来试试用雷电的力量激活它。你们要小心脚下哦。变了 ，Bleed。
一次。哼，消失吧！你没有退路了，来比赛！嘿，呀，呀！面对被水沾湿的敌人，姐姐我可是很厉害的。啊，是蜂场。接着从这里上去吧。喂，一鼓作气！呀！嘿呀呀！嘿呀！呀！呀！嘿！嘿！呀！呀！砍枪！呀！嘿呀！呀！感电的敌人之间会产生连锁伤害，摩擦出的电火花伤害略少于突如其来的链击。嗯，你问我脖子上的这颗宝石是什么东西？不会吧？你是认真问的吗？这是神之眼啊，是被选择的人们用来导出元素力的装置。从神秘学的角度，也可说是……连神之眼都没见过，你到底是从哪儿来的？是突然变异出正常智力的丘丘人吗？不，算了，毕竟丘丘人只是连吟游诗人都当不了的低智怪物。把这个击破，就可以回去休息了吧？一想到可以休息，东风之龙，南风之狮，北风之狼，西风之鹰，他们是蒙德四方之风的守护者，也是风神巴巴托斯的眷属。特瓦林，这就是风魔龙的名字。在被人们称作魔龙以前，它曾是四风守护中的东风之龙。这就是四方之风的力量中，特瓦林只能借用三方的原因。从一开始，他就已经在燃尽自己了呀。我想，是因为恨吧。恨，是对蒙德的憎恨。以恨意为驱动，将恨意作为比风更强的力量。可是四风守护之一，为什么反而会憎恨他本该守护的那座城市呢？身为蒙德人，真难自己说出口啊。拿去看吧。这是100年前发生的故事了。可算是全部处理完了，这样蒙德的元素流动、地脉循环就会恢复正常了吧？
要回去看看骑士团的情况吗？当然，如果有什么别的有趣的事要做，我也可以陪你先去。对了，我们在四风守护的庙宇里又得到了散失的风神铜吧？以后也许会收集的越来越多，不要忘了它们的用处啊！那边的姐姐在向你招手呢，我们过去看看吧。欢迎来到冒险家协会，我已经观察你很久了。观察？难道我的伙伴做了什么奇怪的事吗？没有没有，发现优秀的冒险者，这也是我的工作之一。从你的身上，我能看到与那些传说中的冒险家比肩的资质。嘿嘿，这个我也看得出来。跟着他冒险，总感觉很安心。不过对冒险家来说，阅历比资质更加重要。只有不断积累冒险阅历，才能是不，依迟？
就由我。等一下，我们已经成为正式的吗？放心，冒险家协会无需会费，也更不会强制冒险家履行什么义务。换句话说，加入协会是只有好处没有坏处的。总之，每当冒险等阶提升，冒险家协会都会提供奖励，这就当做协会的新人礼了。请你亲自确认一。那么，容我正式欢迎你的加入，冒险家星星。这是你的冒险之证。新人加入这么重要的事，当然要有仪式感。这上面记载了很多关于协会的委托和奖励的信息，同时这也是会员的证明，记得多多查看并妥善保管哦。哦，对了，还有一件事，冒险等阶的提升是会有瓶颈存在的，到那时就需要完成一些令人印象深刻的任务，来得到协会的进一步。令人印象深刻的任务，可以说是用来突破冒险等阶上限的突破任务吧。现在还不是时候，当你的阅历足够丰富，那么今天就先这样吧。以后我们应该还会经常见面的。努力吧，冒险家，向着星辰与深渊。是愚人吐司的香气。是从猎鹿人餐馆的方向飘来的。松软的吐司面包切成厚片，铺满洋葱，烤到微焦之后放进嘴里。好，我决定了，事不宜迟，就去猎鹿人买一份愚人吐司吧。当然是你请客。猎鹿人的愚人吐司。不过，其实这在蒙德城也算是有足够食材的话，以后你也可以试着自己做做看。你的手艺能不能超过猎鹿人的出品水准呢？我会很乐意当你的专属品鉴师。不要让我失望哦。向着星辰。真高兴啊！